就是我们刚刚很熟悉的，像这种所谓的佛陀港的一个械斗的一个状况的像这个佛陀港这边都刚刚提到都是姓蔡的，那也都是供奉神天上帝，那边是菩萨这个上帝公个一边就而且那个本镇两边的人，你看那两间要相距离非常近不到大概200公尺左右而已那就是因为来自原乡的不同那有时候我们讲的这个要过不做。行过饱斗啦经济问题为优先的你这个3餐都无以为力的话根本没有多余的能力去敬奉神明的同样的就是说因为当时码头工人为了一个争夺码头的搬运货物的一个搬运工作权所以往往会有这样的一个，即使都是姓蔡的，但因为来自邻乡的一个不同又分为两个集团了那有时为了争夺这种码头搬运的一个承揽权然后常常会有冲突所以才有这个谚语才变出来，有时候才闯都闯变闯新猪把它放广这当然未必说真的把连祖先的神主牌位都拿出来作为械斗的攻击但他描述的最主要是在彰显说当时这个两个同姓的那两个不同的一个派系呢为了抢夺这样的一个搬运工作权这个经济问题民生问题所以也顾不得祖先的神主牌位这个神主牌位的也不管同氏或同姓的这个械斗的非常的严重。所以刘家某他另外一首诗里面提到了刚刚这个五大姓然后这个为了搬运工作权这种械斗的一个非常厉害的一个情况。所以我们刚刚讲的两边的七武宫跟崇福宫的这个金波船的到宝龙船那当时因为械斗非常严重所以到最后呢因为严重危害到佛陀港一带的这样的一个船只的一个搬运情况，还有一个贸易的一个进行所以就是最后由当时台湾县长叫温柔的出面来做裁示裁决所以留下了这样的一个所谓的严禁佛陀港货物分界独挑的这样的一个石碑这块石碑呢，它本来是放在水仙宫前面的那日治时代的后来他们就把它搬到1935年，日治时代成立南门碑林的时候碑成立场的时候，就把这块石碑放到那边去了，一直到现在这个石碑都还放在大南门碑林。那包括佛陀港的，我们讲说所谓的端午节都起来划龙舟端午节划龙舟这个历史相当久远。那早期划龙舟呢，其实都是在5条港这边进行，尤其是佛陀港它的港这个比较宽所以成为划龙舟进入的主要场合大概就要从卢宫到这个景明池前面这地段那也都是整个一个比赛划龙舟比赛，当时也都是由3家负责民间来举办的而不是由官方举办的所以包括所谓的一个澄清的进士许兰英他也描述到所谓的佛陀港里渡龙舟拥挤行人到岸头，描述了划龙舟的一个进步的一个盛况甚至当时会参与这种组队参与划龙舟比赛的，也有当时所谓的在古城西这边的特种行业的这些的一个艺旦妓女也都会他们有组队参加。那他们因为身上画有龙装再加上不像其他这些工人工人体力那么好，技术那么好，常常是翻覆的。翻覆之后都到佛陀港里面别人做的那港报真的是花容失色的那这种场景的话，又引为成为这些文人雅士的一项的这种茶余饭后的一个制造话题的那整个在佛陀港的一个比赛一直到1921年之后，随着5条港的一个逐渐的一个依设后来就改到印尼了尤其是1926年。我先打岔一下，这个好像有文章是不在外面，然后好像大家在有需要的车，可能要麻烦一下。对啊，不好意思。
好，那另外是一个古城很有人情味的一个习俗啦，在武冈港这一边的所谓的避寨戏水星宫避寨戏。那事实上这种避寨戏也是在福建一带也有这样的一个习俗了那因为汉人的这样的一个从那边把这样的一个习俗联系到府城这边来的。那尤其在府城武冈港这边的这种山郊他们会在除夕的下午就会在水生宫前搭棚演戏，一直到第二天黎明，甚至呢到前午会亏的在这边演戏让这些欠债的人因为因为欠债的人呢可以到这边看戏躲债，那债主呢也不得到现场来讨债，否则就引起公愤了那等到戏演完的时候已经是新年的那没有人会在新年讨债了因为我们民间习俗了这个债务的人可以利用这短期间的过年这段过年期间时间喘口气，所以避寨戏也成为府城，尤其在武冈港这边的一个特有的一个民俗。那之所以会选择到水星宫，因为水星宫是属于一个山郊总部办公的总部山一统的所在地。那山郊，因为我刚前面提到了，他们在对官方方面的这个都是应官方所的一个请求的出警出来就讲要协助府城的一个防疫帮忙去招募壮丁义民来帮忙你。那地方要建设要干嘛？铺桥造路，还有修庙建庙的太多都有出钱的所以也就是山郊在府城呢这个不但受到官方的肯定的更受到府城一般民众的一个高度的一个推崇，也就是它有它的一定的一个公信力因此在这边演戏这些即使是债权人不像现在讨债集团都很嚣张在过去他们是会看在这个山郊的一个面子上，根本不敢去那边讨债。好，这是水仙宫里面包括的一个无水仙尊王大概无水仙尊王里面这个所谓的一个一帝也就是大夏圣帝然后所谓的两王这个所谓的一个西蜀霸王白母尊王这个澳王韩澳另外两大夫七眼大夫，还有伍子胥两个大夫，一帝二王两大夫。那大部分都是大家熟悉的历史人物了大概只有这个澳王这个比较属于传说的人物再来就是所谓的一个南河港的千年水万年龟那像这样的一个故事的一个出现，也因为所谓在南河港这边也常常因为所谓的一个，尤其在夏天的台风季节容易这种所谓的有风浪船只遭受到所谓的一个毁损包括南河港上面的一个安南桥，下一张，下一张，看这个图这个叫安南桥那因为常常这个地方常常有这种所谓的一个风浪的一个关系这个木造的船也常常毁损掉所以像从乾隆一直到同治年间几乎都可以看到这一条桥山郊出警重建这个安南桥这样的一个记录。那也反映出说这边的一个这个水文状况这个比较没有那么的一个平稳。再加上有这样的一个建设，封神庙的建造，还有所谓的接官亭的建造，所以印历了它前面所知的这个故事所谓的千年手跟万年龟的这样的一个传说那这个传说内容前面上面的也有，我就不在这边多谈来，这个我们讲就是说盖庙从台湾到二善在雍正4年盖这个封神庙就是说当时为什么会盖这个封神庙呢？因为要来传说中这边南河港里面有一只大海龟这种千年这个海龟这个妖怪在这边兴风作浪所以才会造成这边所谓的一个不平稳妨碍船只往来的一个航行，因此盖这个封神庙来作证。可是呢，盖封神庙之后，把乌龟的身体给镇压了。可是呢，乌龟还有头可以在那边捣蛋所以这样风浪依然不平静。所以后来换这个贾元书的时候呢，他整个重修这个封神庙，然后又加建了这个接官亭。那这个亭呢，就好比一把要锁一样的套在乌龟的脖子的。所以据说这个乾隆4年贾元书
重修宫神庙，建造这个接官亭之后，而后天下太平同时这种无风无浪的那只大乌龟精这种就不敢再作乱了。但事实上，是不是从此这边就比较平稳了？也没有。你看这个安南桥，它每年到夏天还是一样都被这种所谓的涌进来的这种所谓的海水给冲毁掉了。这是里面风神庙的其实我们除了看风神之外，它两边的一个所谓的水晶跟火晶的水火的其实原本的造型蛮特别的，一个用7层这种水蓝色的，一个7层红色的，象征水怪跟这个水火两个那里面这样年久年轻之后大概都看不出来，都是一团乌漆嘛黑的那另外海沟那边特殊的2个井这也都是又在看五条港这个历史街区的时候很有意思的一个文化景观日月景。那刚刚我们提到就是说像新美街啦现在新美街基本上只有3段这一段的立街这个民主跟民情之间就是抽签下然后民情跟民生的这种所谓的一个旁寮街然后包括所谓的它也是另外最南的安台港上有源头的滨临台江的旁寮街跟开山沟那这边也就是说开山沟这边它早期也就紧邻台江内海，所以在早期民政时代是就有移民在这边上岸靠岸那早期之所以会选择在这边上岸靠岸，移民会选择在这边上岸靠岸最主要的一方面就是这边有井现在是旁边卖意面的挡住了所以其实这里还有一口井这个校委会如果到这边吃鱼面不是意面吃鱼面那开山沟之外叫靠井它里面还有井水还可以打井水的就是因为有井水可以供应所以慢慢的船只在这边聚集，形成所谓的一个市街，所以来称为旁寮街那后来改建了这个才正式称为所谓的开山沟。就是开山沟最早先是供奉所谓的一个虎贲郎将就是所谓的陈领隋朝那个将军这个陈领的那后来改由他们一向迎请这个保生大帝所以现在主神变成是保生大帝，安现在大概有这个地方前面呢来北向这个就是也就现在新美街属于新美街的一部分就是所谓的一个旁寮街。那整个环境变迁以前是在开山沟前面就所谓的临台江内海那当然现在整个一个依基随着台江内海的一个依基程度大概都已经看不到了地理环境也改变了。好，前面我们谈的是五条港街区这个范围的一些所谓的社会文化那接下来我们来时间快到了，稍微加解释不了我们来下一些五条港一些旧传统刚才这个新美街区这边搞了七夕如果还没有看过五条港街区的这个七夕的一个进行这个可以利用把握今年的一个即将到来七夕的一个时间这个去观察，像五条港发展协会也有啦，诗信中心也都有办理这个所谓的一个政府的一个习俗的包括所谓的宠物宫那边也都有。那么这个七夕这个源自就是因为码头工人码头这个早会成年领那领的工资是成人的工资不再是童工的工资的对一个工人阶级的家庭在经济上可以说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助力的。所以为什么会重视你会领领童工那而后领的是这个所谓的成人的工资，所以既有这个仪式，除了感谢七零妈这个合作的一个庇佑之外一方面对敬神感恩之外，另一方面有昭告向社会大众宣告昭告尤其像这个所谓的雇主老板跟他强调我们家这个小孩子已经长大成人了，从今天以后你要花给我成人的工资的，不可以再用所谓的童工半价的薪水来支付我们所以这也是为什么会特别强调这个朗会
比如像西螺电厂那边也都有做成员里，在家庭式的家庭式的成员里也是这几年来文化局方面一直在推动的那这是现在实现宗旨的这种这是前脸的前脸这种那另外太阳光生这个习俗呢，目前列为台南市的这种民俗的有文化资产的那它官方所指定的这种保存的团体虽然是在中义路上官厅那一边，但是在五条港地区这个还可以看得到太阳光生的这样的一个祭典农历3月19了太阳光的生日我们说太阳，我们怎么会知道太阳哪一天出生的呢所以它其实只是一个假借的一个对象的那另外有它正式的一个象征意涵的。那其实，在五条港地区的一些庙也都在3月19那天都拜，但基本上都把它当成是所谓的太阳献祭的一种崇拜的。但事实上它的一个真正会选择在这天祭拜的是一位跟这个人有关的林师宗从真皇帝在这边上吊自杀那为了避亲人耳目所以就以这个假托为太阳公生日来拜追思对前朝崇祯皇帝的一种追思，也说汉人在这个清朝统治中原江山之后以另外一种形式来表达对前朝这个皇帝的一种追思的一个信仰的一个形态。那在台南呢还保有这种太阳光的传统的一个习俗。在3月19号这一天就是在家门口摆这样的香案，跟我们平时的大概的水果啦、鲜花啦，一般的寿面没什么两样那比较特别是这个东西那这是在那个水仙宫市场那边的，就以五条港地区除了开基武庙，它还会集体式的在3月19这边有拜太阳宫之外，另外在水仙宫市场，那他们通常大概11点半左右，有个早上他们这行力不赢的所以他们都会到了快接近中午收摊的时候，才集体的设香案祭拜这是到目前为止包括今年都还有看到在水仙宫市场这边还可以看到拜太阳宫的他说那祭品跟我们一般的大同没什么两样的那比较特别的就是这一盒的东西，这下面物件嘞，跟这高低十来样各啊有三家。有猪啦有羊，要咱分了，讲羊嘴较尖啦，有羊有角猪的比猪的嘴比较平整的在这当中，下一张找到了这个9头猪16头羊的这样的一个面高的一个造型。那为什么要用9猪16羊呢？这个我因为时间快到了，后面有它的一个象征意义啦这个在讲义上面应该有9猪来，再来我们快速赶快再看另外一个也是西门池外无边风味。当然我们今天讲这个不是说一定要营造让这里再成为风化区适合这么这样，但是它的一个意见包括先前遇到一个也是长期来在从事文史工作的，他就想说他很想经营一间就是说餐厅但他不是说真的要做盛情交易的就是把那个情境把它营造出来的。比如说是那个标兵的就你来赌博，但是不是我们带有那种输赢那种的赌博的，它是要营造那样子一个意境，那样子的一个情境而已所以我们来谈西门之外无边工业从文字里面的描述都可以提到因为这一边五条港这边原来是府城的一个商业贸易区最繁荣所在地所以往来的旅客行人蛮多的。那随着旅客行人的一个商业的一个关系所以在这边呢，也自然而然的因应需要了有所谓的这些酒楼啦、茶馆、茶室酒楼等等之类的就蛮多的。那其实到日治时代呢在五条港地带依然酒楼菜馆林立比较有名的包括第二街这个最先有啦还有开山公街、宝美楼宝美楼现在虽然是在这里，但它最早是在开山民生路那边的1936年之后才迁到这里的。然后恭后街那边有水仙楼跟种花楼，可以说是延续五条港地区的这样的一个
无边风味的所谓的一个酒楼茶馆的这样的一个特色。好，那等到日本统治台湾的时候了因为这个花柳病传染严重，所以日本人只允许怎样？日本人在来世界，就是现在林前路水星宫旁边那一段的那边的林前路开设妓院一直到1907年才怎样允许台湾人可以开设，但主要指定的地点就是在这边的这个慈圣街圣坤庙出康崎这个地带的那当时的，包括后来被迁到新町的真花园当时就已经在这边就已经有了。所以这个在日治时代这些文人当中有关于整天所以有人就说他们家族有这样血统的基因祖父所以他现在的雷先生会去什么？没有什么好奇怪的，那阿公就专门在逛这个的好像他就留下很多这个作品那他自己注解就是他原作好像晨曦明日没有明朝之耀就明天嘛礼拜天这个他是用日文的这个明朝之耀嘛，祭耀日就是礼拜天嘛，日文湘西说像晨曦看戏，所以他马仔把你修街这个纠团到来告你条感他自己注解的讲这样子来西门外这个半为倾国之地每逢兴起假日游人非常多进驻买春他自己是其中的一个艺人那包括他这个讲了这个美人罗畔推窗看所以在宫后街那边还有一个有这样的一个情景有栏杆的美人凭窗推窗看拍手相呼唤燕钩这个燕钩有燕刀伞招呼客人的意思燕钩在连两堂，在大家有收听连两堂跟连府是同一个人的不要搞不清楚然后这大西门现在的那家新店到那个什么蛋糕店的所在位置丰后街丰后街的名声还在丰后街穿过大西门丰后街这以前的大西门的旧貌一样大西门旧貌这是这条街那有几间以前的水仙楼种花楼都在这里，后来呢两大的，我们再看一下，他在讲叫六五钱楼所谓的一个5钱钱楼顶夹半叫艺段，一元10角，一角10钱嘛。就是说你要到这些酒楼消费的话，只要有5钱就可以下来。但是呢如果要叫一担来赔的话，1角半夹半所以他们当时也有对这些酒楼也有名称，就是所谓的一个5钱楼5钱楼不是5层楼是5钱楼5钱楼5钱楼这都当时的一代，所以包括这些报纸也都有这些相关的一个介绍甚至前面那个到前面一张南都春社他就在讲说过年的时候，台南市的这些民众过年期间最喜欢去也就台南市过年期间的这个特色那一一讲爆竹等等的，还有市街再来第一天。旗亭就是酒楼的另外一个名称另外还有包括所谓的妓馆桂林喜爱型台南市的这个特色南都春社这都是他当时的一个艺旦，这都当时这个的一个艺旦的艺旦的造型所以包括很多文雅式聚会场合都选择来这到艺旦来这边作为这种所谓的一个聚会的里面的一个场合。那甚至他们当时有举办台南小姐比赛当时叫做美人选拔那结果呢，这个入选前3名的都是来自艺旦都是艺旦包括像这个叫黄教尔，第1名这个叫谢氏阿比的最先格的最先格。我们讲最先格，他本来是在这个 PRK 就林前路的比较林前路线上半段后来因为就是在台南的这个酒楼当中一个是最先格，一个就是宝美这2家，这个规模最大，所以都互相竞争。那后来最先格呢，就把当中的其中的一个叫做水仙楼的，把它合并买下来，最后把它的一个本店移到这里来的。那宝美楼呢，为了要跟最先格抗衡呢，
就把旁边另外一家的酒楼一并买下来了，把它跟其他合资改建成西汇坊。西汇坊在日时代中也没有，包括台北也有这样的名字的西汇坊，什么东汇坊、西汇坊这种酒楼也有。那我们看这个宝美楼啊，它的这个负责人啊，肖忠林啊，肖忠林，你看他的地址还写在今天这个民生那边啊，外新街的外新街，等到1932年才移到现在这个位置。对，然后快速看一下，这个刚提到这个宝美楼哈，那一直到60年代之后了哈，因为3点结束。好，这样，好，到民国60年代，因为当时整个政府面临内外的各种的一个困境，所以当时政府提倡所谓的一个禁止公务人员不可上5天酒楼的，有点类似现在的禁奢令那种概念的。那所以这些台南市本来10多家的这种酒楼，几家几经修改。最后只剩下宝美楼，宝美楼后来当然经营不下去，改变成这种所谓的海鲜餐厅，甚至后来到90年代左右的时候，民国90年改变成披萨店嘛，我想这都很多人可能都还有印象这个披萨店的，那一直到现在变成所谓的分沙店，这是现在的状况。这是时代把它移到新店的啦，这个所谓的都组成的。可是虽然移到新店的。原本这边的是从此就变成所谓的一个，就把那些都根除掉呢，可以说这样，贼草出不尽了春风吹又生。你看这个民国70年代的报纸还提到一样照样有留言的，即使现在恐怕依然还是有这样的一个情况的。好，那当然最后就是我们看小吃文化啦，我不要干了，比方说来5条港这边走一趟台南的小吃大概都可以认识的所以像这个担子面不好意思我们时间快到了，所以有些我们就再次浏览过担子面什么的它原本是在对面摆摊的后来才搬到现在他们自己的店面。还有爱意啦这个有个女孩名叫爱意她是。就是因为最早在卖爱衣的那个女孩子叫伊莲，就爱油爱意的这个女孩子叫爱意，这个是根据两个描述的啦那当时因为，所以也就爱意这种虽然不是沿开来的一个产物，但是把它制作成现在这种爱意放进来是从妈祖老街这边开始的妈祖老街这边，在妈祖老街这边有个女孩名叫爱意，妈祖老街。我把时间不挂那个，马上还是这边就最早是从这边这个去卖这个爱这个女孩有个女孩名叫爱住在这边，她去拿这个爱东西卖所以后来慢慢成为大家消暑解渴的一个圣品所以现在你看在这个地带还是有很多的一个卖爱意豆的啦那除了这2样之外在这边还有蛮多的啦最后，我们做一个结语我们说在整个一个城市越来越现代化的同时我们刚才如果去记忆它呢，是透过越来越高的天际线，还是行政乡镇扩大，由 N 人扩大到台南市是这样的扩大来彰显我们的繁荣吗？我想这个我们值得来思考的一个空间每一个城市都有它属于它自己的特有的一个故事那唯有生活在其中、游历在其中的人，才能够深刻的感受体会所以今天这个主题这个外面就我们经纬这边执行这个台南市历史街区的调查计划所掌握收集到的一些资料，以及我个人所整理一些文献史料然后来跟各位朋友分享5条港街区的它的一些多彩多姿的这个一个文化风貌。以上就今天的一个介绍，在这边做一个结束还是其实蛮匆忙的或许讲的不尽的一个详细的完整各位多多包涵。